做这台世嘉基地掌机的时候，在进行后半部分射击游戏，咱看到屏幕一闪一闪的，那它是出现什么问题了呢？我也经过了好多排查，发现了是它的一辆旋钮损坏了。我认真看一看，旋钮上方的碳膜已经磨掉没有了，所以说我们滑动这个齿轮的时候，它就接触不良或者是接触不到，咱就把它给去掉，重新焊接一个吧。我也在某鱼找了找，想着尽可能给它焊接一个原本的这种4角的电位器，只能从它的主板上去拆了。看到有一个主板，我说要不把电位器拆掉吧，他说电位器需要卖50块钱，算了，咱直接在病息上买它几十克，这些总共花了5块，咱挑出一个。咱看到5角的其实和3角的其实差别不大，它是一个并联的。话不多说，咱直接拆机。对了，咱看它的金属支架是要80多块钱，这儿呢我也捏了一个0元，这样不就可以进行支架了吗？非常的精准啊。好了，卡带取出，开拆吧。电池也要取出啊，6颗电池。这里的防拆螺丝已经取下了，毕竟改了高亮屏，咱直接将剩下的这些十字螺丝给去掉吧。螺丝拆完之后就可以向上掀出了，内部的这些排线都给断开。这里其实我焊接了一个 1K 的，它原本是20K 的组织，我焊接上 1K 的之后发现亮度调节并不明显，20K 的刚好在那个几十个当中也没有随机买到，那咱就装上 50K 的组织吧。如果大家换的话是需要买 B203， 这是503 50K。 将屏幕先给取下，接下来主板螺丝都给去掉。卡槽这里还有2颗螺丝，之后咱将它给取下。屏幕这部分就放一边吧。主板我们看一看，就是需要将左上角这个旋钮给拆掉了，背面这里2个固定角先给焊开。可以看到这个角位已经脱焊了，咱再将它给反过来，这一面的也给脱焊，之后将它的角位都给焊掉。好，现在已经取下了，咱将 50K 这个给装上，只需要焊接中间那3个角位即可。焊好之后，我们将它给反过来。我们先不上焊锡，将它给放在壳子里边，看看齿轮动起来如何。将主板放回壳子，现在看起来没啥问题，没有声音，滑动起来也挺好。那咱就将它的2个角位固定好吧。这样就已经 OK 了。再将这3点给加下焊。好，这3个点比较饱满就可以了。之后呢，咱将它的线给焊上去啊。好，现在就整好了，咱直接装机来试一试。主板放回，咱只上2颗螺丝，先来测试一下。屏幕排线还给插回，跟它的音频线插回，功放插回，左侧的供电呢也给插回，现在给盖起来吧。之后呢，卡带插回去，电池放回去。现在就可以调屏幕亮度啊，往下呢是最高亮度，我们往上。好，这屏幕调整就正常了，可以调整非常的暗，也可以调整非常的亮。好了，那本期的世嘉机器的修复视频就到这儿了，大家觉得还不错的话，记得一键3连支持一下哟。祝大家每天开心快乐，这里是晚机社。